灭绝为何定期检查弟子的手工砂？你看郭襄年轻时将手工砂给了谁？提及手工砂，相信一些读者会第一时间联想到小龙女。小龙女是神雕侠侣的女主，她貌若天仙，冰清玉洁，和杨过在古墓里情愫暗生。可这一对神仙眷侣尚未来得及如胶似漆，小龙女就在终南山的草地上被全真教的尹志平夺走了贞洁。待杨过练功回来后，小龙女错将她当成了尹志平，还犹如烂泥一般摊在了杨过的怀中。杨过没有趁人之危，当然不会承认。这个时候，小龙女卷起袍袖，露出了洁白如玉的手臂，手臂上原有一颗嫣红如血的手工砂荡然无存。如此看来，在金庸的武侠世界里，手工砂可以验证女子的清白之身。无独有偶，峨眉派竟和古墓派一样，掌门人早早在女弟子的手臂上点了手工砂。此后，在每年逢郭襄诞辰的那一日，由峨眉掌门亲自检验各个女弟子的手工砂。金庸在《倚天屠龙记》里是这么写的：本派男女弟子若非出家修道，原本不禁取嫁，只是自创派祖师郭祖师以来，凡是最高深的功夫，只传授守身如玉的处女。每个女弟子拜师之时，师父均在咱们臂上点下手工砂。每年逢到郭祖师诞辰，仙师均要检视当年祭师子。就是这样，古墓派的祖师婆婆定下门规，给古墓传人点下手工砂，无非是为了修炼玉女心经。原来玉女心经讲究少言少语，少思少欲，若动了私情邪欲，不但无法练成玉女心经，还会心神大震之下遭受内功的反噬。好比小龙女在古墓被杨过数次舍身相救，动了情欲的小龙女全身骨骼嘎嘎作响，内力渐渐消失。那峨眉派女弟子点了手工砂，莫非也要修炼什么高深武功？答案是否定的。用郭襄自己定下的门规来看，是这么说的：凡是最高深的功夫，只传授守身如玉的处女。你看，峨眉派的门规并不是守身如玉的处女方能修炼最高深的武功，而是最高深的功夫只传给守身如玉的处女。在郭襄门规的要求之下，灭绝师太这才有了每年定期检查女弟子手工砂的奇葩操作。不过话说回来，郭襄当初是出于何种心理，这才定下了检查手工砂的门规？根据金庸留在原文里的暗示来看，这和郭襄年轻时遭遇的经历有关。你看郭襄在16岁那年将手工砂交给了谁？在神雕时代，年仅16岁的郭襄在风陵渡偶遇了神雕大侠杨过，二人颇有相见恨晚之意。此后的郭襄对杨过朝思暮想，却在绝情谷被金轮法王掳走。金轮法王本想抓了郭襄，逼着郭靖出城投降，却意外发现郭襄是一个难得一见的修炼奇才。原来郭襄继承了黄蓉的聪明智慧，他又传承了郭靖的吃苦耐劳，任何在艰涩难懂的武功到了郭襄手中都犹如轻描淡写一般。金轮法王也不顾郭襄是敌人的女儿，竟软磨硬泡，好让郭襄拜自己为师，以便将西域那门神秘的武功无上瑜伽秘城继续传承下去。郭襄有没有拜金轮法王为师？有没有练这门无上瑜伽秘城？原著里是这么写的：这些时日中，金轮国师倾囊相授本门的内外武功，郭襄日常无聊便习以自遣，心养日后预谋脱身必须取得国师信任，对他防范松了，不再日夜谨守才行。于是假意拜师，诚心学习。他人本聪颖敏悟，这一专注便进境极快。国师见他学得比当年的大弟子更快更好，十分喜欢。郭襄拜师是假，不过练武却是真。在郭襄的勤学苦练之下，这门无上瑜伽秘成进展神速，惹得金轮法王大喜过望。金庸的这段原文点到为止，之后没再详细讲述郭襄如何修炼无上瑜伽秘成了。但稍懂双人瑜伽术的朋友已经察觉到了不妥之处。原来无上瑜伽秘成属于双人瑜伽术，需要男女双修，有兴趣的朋友可以上网查一下。总之，若选择修炼无上瑜伽秘成，就等同于丢失了手工砂。这样一来就能解释两个谜团：一，郭襄为何突然停下追寻杨过踪影的脚步，无非是郭襄丢了清白之身，觉得自己配不上大哥哥了。二，峨眉派为何有定期检查手工砂的门规，必是郭襄意识到手工砂的重要性，对当年自己的轻率之举追悔莫及。为了不让传人重蹈覆辙，郭襄痛定思痛之下，这才做出一个重要决定：每年在自己的诞辰那天，由掌门人亲自核查女弟子的手工砂，若发现手工砂销声匿迹，峨眉派弟子要遭受重罚，甚至由掌门人亲手将他击毙。这样一来，就能解释灭绝师太得知纪晓芙丢了手工砂，为何会勃然大怒，为何会痛下杀手了。